下面就这只五斤重的土灵，咱泉州人总要学做红土灵啊！你看这个喙，听无？喙齿生中道，这只听说保养1斤300-400块，我加咧下面就一只5斤就偌只，2000块，差不多下面就这只泡菜包咯。万人的特色年糕米粉客，我讲这来个参进遐。 一定是着棉花甲米粉做咧掺，才讲食出只口感。哦，种个物件是往个无钱的时最好，想讲出来无钱的时最好。米粉甲面瓜掺落来，饭菜菜要香落锅，真的是回到以前的味道吧？大家要留落来，往个看我艰苦啦，今晚真艰苦。这种个鬼用了哦，猪肉泡也掺落去啦，浸遐也掺落去啦，公鸭子也掺落去，这喙哦，伊个回到食不起的感觉咯，还是真好食，啥是真好食，海鲜的甜，搁再米粉的粗糙。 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我真是无话通说哦。我是第一摆食刺身高炸鸡，哇，无想象的反口，但是伊是脆的，然后真甜，相当之甜，相当之甜。 肉质非常 Q 弹，非常饱满，好食，来了。太好食咯！我唔知要食啥。这来哦，17只的土灵干甲土灵豆咧，我讲老板是好兄弟，无这个干到零尾有诶，哇，贵！土灵干。 一个行鱼果沙上面不是那种入口即化的，它有皮在上面有 Q 感，然后来到是软糯的土灵豆。微特。无话通讲咯。土灵滚刀卡，空广空大的做法，你看这个好，咱哥斯拉的，我觉得中的。 哦，噶土灵大个空腾空个炖水卡咧，这个水卡无香色，你赶快，这土灵有记着啦。掺土灵的目的是要让这个猪卡相当之好食，加落去唔是来遐，搁鱼香，搁串，搁煲，搁有骨头。 无话通说咯。土灵掺猪呗，我来这个猪呗。哇，甜，然后满口油脂，这脆下去是这半春花糕蛋。哇，不要吃这吧，哇，这个不要这块。伊摕猪尾落去控，然后规嘴就是满口的油脂，太甜太水咯。 我无话通说，恁说。小水无得人去找了一只17只土灵的来种去做一批种的菜，所以今仔这头家很给力，你听无？伊在料炒真好啊！这土灵2400几块，剩的这菜，阮是10个人在食，所有菜品结袂歹，结袂歹，就是迄个水哈，有的像热，有的无够热，好，就是安尼。今天还是很不错的，很猎奇啊，很猎奇，搁真补。 下帮若是伫我感冒烧时阵食种个哦，我就甲恁的片段就甲恁选上。电脑中的消费，3岁820哦，家人们，拍拼会一顿。